好大一个。这个是最近很火的安康鱼翅，很多人都在吃。我刚收到的时候觉得它闻起来好腥啊，它的腥味要比普通鱼的腥味还要重，感觉重好几倍。然后我就在想怎么样去烧它，它的腥味就没那么重。本来想用剁椒鱼头豆的方法去做的，想想算了，还是做糖醋的吧。然后碗里面加了好多辣椒，还偷偷放了一点魔鬼辣。这个做法平时你们烧鲫鱼啊、昂刺鱼啊，反正就是红烧鱼都是可以做的。加点糖，加点醋，它很提鲜，非常好吃。我记得去年我吃过一次鱼肥油，我的天哪，那个味道到现在我都还记忆犹新，所以有点害怕。这个做出来不知道味道会不会很腥，我感觉看着还不错哦。安康鱼翅，最近好多人都在吃这个，据说是可以自动烫卷的鱼翅。是因为我烧的好吃吗？我感觉还不错哎。本来闻着真的特别腥，那个生的闻着好腥好腥的。看，好大一个。再来一遍。本来还挺不敢吃的，怕腥，还可以，不行。前面吃了几个都好大，这个也好大。我本来以为会很油，不油，一点都不油。
好吃的。